舔狗，说的就是你吧？哇！林妙月，你有什么事冲我来？你倒是挺护着你前夫的嘛。那是我的事，管好你自己就行。只不过让你去跟一个人，这你都能跟丢？陆总，苏小姐故意躲着您，我也没办法呀。什么？陆总，刚刚线人来报，说苏小姐和冯颖琛在一起。什么？他们不会旧情复燃吧？小冉，没想到你还愿意出来跟我吃饭。之前都是我做的不好，我们重新开始吧。冯颖琛，我们早就结束了。我带你一起离开，只是因为我们同为人类，我不想你被林妙月那个疯女人弄死罢了。小冉，我们在一起一年多，我不相信你对我没有感情。冯颖琛，你给我离小冉远一点。陆柯颖。我和小冉之间只是发生了点嫌隙，但我们依然是夫妻。你们已经离婚了。你们能不能别吵了？我现在只想静静。跟我走。哎，等等！安东，你放开我！安东！安东，你快放我下来！小冉，你不能和冯颖琛在一起，他不会对你好的。我没有跟他在一起，我只是刚才碰见林妙月了，怕林妙月杀了他。你快放我下来！真的，我还以为你一时冲动跟冯颖琛在一起了呢。小冉，我决定留下来。宇宙这么大，我只喜欢你，我想永远和你在一起。我根本不在乎你是不是人类，都什么年代了，跨物种恋爱怎么了？我只担心以后再也见不到你了。你愿意留下来真好。我刚刚被你直接抱走了，我其实还没吃饱呢。走，我带你去吃好吃的。不是外星人吗？竟然也会做饭啊！我不会做饭，难道还不能学吗？而且我不是早就跟你说过了吗？我们的构造和地球人十分相似。我看电视剧上说，外星人和地球人接吻会生病，你会吗？会不会生病，只有试过才能知道。我就是随便说说。苏小冉，你怎么总是摔倒呀？你是不是也想跟我试试和我接吻到底会不会生病？并没有，明明是你家厨房卫生不行，你看地上还有水呢。你明天好好跟阿姨说说，我先走了。安东，这次我真不是故意的。我知道，这次是我故意的，我也想试试和你接吻到底会不会生病。